一、二、三。迷茫的迷迷糊中，你我在相逢。是毋是经袂记咱的初衷？飘泊的心挂一幕，你温柔的笑容。情你若是问少年，怎会轰动？目眶红看着你一阵感伤。北风吹凉咱的来时路，不愿错心，旧情再相逢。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呢，是陈随意先生和林秀琪两位合唱的《古井再相逢》。这首歌是豪记唱片公司的作品，作词作曲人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 F 大调4拍子的歌曲，一个小节有4拍啦。它的速度呢是1分钟有66拍。那这个下歌的第一句呢是在1、2、3第4拍，同时呢第4拍是个4连音，第一个音不出这个休息咪拉西哆西拉咪瑞西西西哆西拉2、3，再来一次来。咪拉西哆西拉咪，这里本来是0咪拉西0咪拉西，本来是0但是这个0因为要休息不唱嘛，所以我们直接呢咪拉西哆西拉咪瑞西西哆西拉2、3。我们唱歌词来。迷茫的迷迷糊中，你我再相逢。逢有转音糊中这个中也有转音呢。迷茫的迷迷糊中，糊中瑞咪迷茫的迷迷糊中，你我再相逢2、3。来，是不是又是4连音？第一个音又不唱了。咪拉西哆西拉西哆西拉西拉西哆哆西，咪拉西哆西拉西哆哆西拉半拍，西哆半拍。这里呢前短后长，然后哆西哆短1/4西3/4。咪拉西哆西拉西哆哆西。是毋是经袂记咱？是毋是经袂记咱？哆来咪的初衷，哆来咪的初衷。是毋是经袂记咱的初衷？前面这个一行半呢这几句呢是女生林秀琪唱的。接下来的这一位呢陈随意先生换男生来唱了。陈随意先生怎么唱来？哆来咪嗦拉咪瑞哆来哆来咪嗦拉咪瑞哆来，飘撇飘撇心这个心呢心也是前面短后面长然后这个挂一波呢这3个字呢是一个切分音，两头短中间长。咪瑞哆瑞哆瑞咪嗦咪嗦拉咪瑞哆瑞哆瑞咪嗦拉咪瑞哆瑞哆来咪嗦拉咪瑞哆瑞嗦，要比短，拉还要短呢。飘泊的心挂一幕，飘泊的心挂一幕。瑞咪瑞哆瑞哆拉，瑞咪瑞哆瑞哆拉，拉的笑容有转音，请带进来了。
你弯玉的笑容，你弯玉的笑容。来，我们从男生这里来。飘撇的心挂一幕，你弯玉的笑容。拉哆瑞瑞瑞咪瑞哆瑞，拉哆瑞瑞瑞咪瑞哆瑞。情你若是问少年，情你若是问少年，嗦啦嗦嗦咪咪，怎会轰动？轰动，怎会轰动？怎会轰动？情你若是问少年，怎会轰动？好，来，接下来呢？接下来这几句呢，这一句呢，就是两位男女一起唱，陈随意跟林秀琪一起唱来。拉哆瑞瑞瑞瑞咪瑞哆，拉哆瑞咪瑞哆，拉哆瑞瑞瑞咪瑞哆咪瑞。拉哆瑞瑞瑞咪瑞哆咪瑞，目眶红红看着你，目眶红红看着你。你也是一样，前短后长，前面只有3/4，四分之一，后面这个瑞呢有3/4，前短后长，这是一个切分音来，目眶红红来，目眶红红看着你。一阵时时都是啦啦，时时都是啦啦，时时都是啦啦，时时都是啦啦。一阵感伤，一阵感伤，一阵感伤。一是促音，是一个短音。感呢感情的感，空一口是一个闭口音来。目眶红红看着你，一阵感伤。换女生又唱来。拉哆瑞咪瑞，瑞咪瑞哆瑞哆瑞咪2、3。拉哆瑞咪瑞。拉哆是半拍，前面半拍，后面呢2个字也半拍。拉哆瑞咪瑞，后面有一拍。拉哆瑞咪瑞，瑞咪瑞哆瑞咪2、3。北风吹凉，咱的来洗。洗这个洗干的洗的头前呢有2个音瑞哆。咱的来洗咯咯，咱的来洗咯，咱的来洗这咯咯也有转音来。北风吹凉，咱的来洗咯。瑞咪嗦咪嗦，这里为什么我降8度来唱？因为后面这个比较高来，所以我低8度来唱。这个男女合唱的歌呢，就是会有这个缺点，因为女生的音域比较低男生的音域比较高。那同一个人就是我啦，我就是一个人嘛，我又要唱女生又要唱男生，就会变成我唱女生，这个音高呢是将好，刚刚好。可是唱男生我就会变高了，那怎么办同学，我们在练习一首歌的时候，能唱你就唱，不能唱呢低8度这是对女生来说啦对女生来说，唱到男生的那一句你唱不上去，简单啦，低8度，这样我们也可以把整首歌都学起来。同样的，男同学呢，你唱男生的这个句逗呢刚刚好，那你唱女生就有点比较低的，那怎么办你也可以考虑高8度来唱那这样就 OK 了，对不对？好，来。我们刚刚唱到这里，玩凑心呢，瑞咪嗦，如果我唱高音呢，我后面可能就会唱不上去，所以我就低8度来唱来，瑞咪嗦咪嗦，咪咪嗦啦嗦啦，再一次来，瑞咪嗦咪嗦，咪咪嗦啦嗦啦2、3。这一段呢这2个弯凑心，古琴再雄红呢，
不管初心是男生唱的啊，那个古井在雄红呢，这个古井女生也是一样，咪咪嗦也是唱古井，那在雄红呢哈，男生哦这里头上都有点点，有没有？在雄红啊，女生啊，女生她唱的是低八度，在雄红，所以这边呢男生要唱，不管初心，古井在雄红。女生只有唱古井在雄红，她怎么唱？古井在雄红，拉嗦咪在雄红。好，来，我们把男生跟女生的这里，我们前面这一句唱男生，后面呢这一句唱女生啊，因为我只有一个嘴巴，没办法唱两声部啦啊，所以呢就分开。头前这句唱男生，后边这句我唱女生了，来。不管初心，古井在雄，对不起，不管初心，古井在雄红，那说明，不管初心，古井在雄红，那男生呢？不管初心。古井在雄红，男生就没问题啦。你到那个 YouTube 呢，把这首歌打开听听陈随意怎么唱啊？陈随意的音呢很清楚，一听就听得出来，在雄古井在雄红，很清楚啊。我们唱到这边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一起来唱啊。岳云因为唱2个声部啊，所以我的女生呢。我会照原 key 来唱，男生啊，我唱不上去的，最后这一句我就降8度咯。来，我们从头，1、2、3。微风的秘密雨中你我在雄红，是不是经袂记咱的初衷？飘撇的心挂一步，你温柔的笑容，情你若是问少年，怎会轰动？目眶红红看着你一阵感伤，北风吹凉咱的来时路，不管初心，你我古井在雄红。接下来就副歌了，咪拉嗦啦，啦哆西西西哆西西哆西啦啦。这个副歌呢，第一个先唱的是陈随意，来，咪拉嗦啦，啦哆西西西西哆西啦啦。想你的暝暗暝有没有？晚上嘛哈，想你的暝，我为你梦中流浪。过一摆来，想你的暝，我为你梦中流浪。啦啦嗦哆啦，手前短后长，啦啦嗦哆啦，啦哆西西西。啦哆西西啦西啦嗦嗦嗦啦嗦咪，来看你的手来，啦啦嗦哆啦，啦哆西西啦啦西啦嗦嗦嗦啦嗦咪，看你的手，我的心不再迷茫。过一摆，看你的手，我的心不再迷茫。好，前面这一段都是陈随意唱的，来了，我们再来换林秀琪来唱一下来。瑞瑞瑞哆瑞哆啦，哆啦嗦哆瑞咪，瑞瑞瑞哆瑞哆啦，哆啦嗦哆瑞咪。来，我们先把谱拉到最前面，才能再唱，然后再把它拉到合适的位置来。美梦的
1、2、3。迷茫的迷迷雨中，你我在相逢，是毋是经袂起咱的初衷？飘撇的心挂一步，你软弱的笑容，情你若是问少年，怎会轰动？目眶看着你一阵感伤，北风吹凉咱的来时路。不愿初心，旧情再相逢。想你的面，我为你梦中流浪。牵你的手，我的心不再迷茫。情你一句心相拥，为你匆匆，不再帮你行出我的生命中。蝴蝶双影飞鸟鸟，是毋是你归途？想你的面，我的心飞。伫遮啦。想你的面，我为你梦中流浪。牵你的手，我的心不再迷茫。一你一句心相拥，为你匆匆，不再帮你行出我的生命中。蝴蝶双影飞鸟鸟，是毋是你归途？算，这样这一首《古井再相逢》呢，2遍半我们就唱完了啊。这首歌呢，这个陈随意先生和林秀琪小姐2位合唱的啊，这个林秀琪的小姐的声音呢非常漂亮好听啊，这是好棒棒的词曲作者石国人老师的作品，欢迎大家呢先到YouTube 频道去搜寻这首歌啊，欣赏一下他们的合唱，再回来学唱这首歌，更有 feel， 更赞啊，更赞！来，今天呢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迷茫的迷迷雨中，你我再相逢。期盼呢我们下次再相会，再见，拜拜。